是严老板吗？3楼认识我。野区乱不乱？钟馗说了算。这就开始了是吗？野区乱不乱？还得无情钩子说了算。哎呀，我专治各种李白啊！哎呦我操，这咋有魂儿啊！保镖都顾上，保镖挺他妈豪气呀！我一看这家伙，上来就雇一保镖，你受了吗？我抠，我抠。哎，这回咱拿捏一手李白，好家伙！我瞅这回他上哪儿雇保镖去？这一天给他牛的啊！有俩臭钱儿，俩保镖都雇上了。啥待遇呀？啊？我吸，拍，我挠，哎，来个闪现，哎，别慌，没事儿啊，死不了，但是好，就这样，李白服不服？跟我玩？你不知道我是谁吗？跟他妈野区乱不乱叫板，这不是找死不等天亮吗？啊！讲话了啊！活腻歪了。请求集合。这儿还一个，把高跟鞋一穿，滋溜滋溜的，这家伙，我吸！嘛呢，老弟？绿塔护盾消失。还是有手艺。哎呦我操，谁呀？谁？是不是勾错了？发起进攻，打那小后羿，对，就是他打了我。哎呦我的妈！好，你给我的票，我吸！哎呀，完了！哎，疼！没啥事儿啊。我以为有多疼呢，什么事儿没有。小高跟鞋，一天天的拄个拐棍的，弄双高跟鞋子，一天不够你嘚瑟！哎呦我操！单杀啊，单杀！急了，嗓子不得劲儿啊！一吸就咳嗽啊，这家伙一吸就咳嗽。哎呀哈，弹上瘾了是吧？我吸！我扣！不行啊，兄弟，这吸字不能说呀，这吸字，一他妈吸准咳嗽啊！这什么症状啊？这是？中路5个啊，中路。请求集合。我拍，我抠，我抠，我拍，我勾，我挠，我操，我拍，我抠，我操，完蛋，完了，帮他妈倒门。哎呀，你这勾挺准，是挺准。小活啊，小活，本来能死，给救了，哈哈，好尴尬！哎呀，走你，奥利给！我抠，顶他，对啊，签儿一顶，我拍，牛逼！我操，人呢？救我！哥儿几个被围了，救我！勾！我吸！我操你妹的！不要啊！老壳子，你这受了啊？啊！别吸了，这不是习惯了吗？你想不吸，实力允许吗？你就说那话，实力也不允许啊！实力，这小你他妈哪个样式队的啊？我吸谁吸？
单杀，实力单杀啊！要高跟鞋，我劝你啊，劝你别走啊，劝你。这礼拜我抠死你，我抠，我拍，我挠，我勾，我拍，好啊！一天你可能穿了你，柔你他妈不够你嘚瑟的都，这回不嘚瑟了啊？他喵的，你有这个实力吗？没拿世界级别榜首最强 KPL 一线职业第一咳嗽钩子当回事儿，你都。集合，进攻爆！嘿，这小后羿，你他妈够能嘚瑟，小后羿啊！ Nice killing！ 发起进攻，整！这老妹儿，你回来吧你，我不要啊！呸！啊！第一咳嗽钩子嘛，马上这会儿了都。哎，大哥，护驾！哎，伤害挺他妈高啊，伤害。哎呦我操！这小子，我就问你服不服？我靠！不要！哥，我靠！这家伙，这还能玩游戏吗？这家坑卡的，肺差点他妈咳出来。这整！发起进攻！我呸！我操！回去吧！逮他！追他！我呸！我抠！追！呸！小样！好啊！这回他妈不跑了啊！你勾哥这嗓子都这样，还得他妈追你啊！我太难了。进攻！撞！撩后羿！我拍！哎呦我操！我勾！拍！我抠！干呐！啊！我拍！哎，人呢？救我！快救我！救孩子！快救孩子！快！妈追我！这孙子追我！弄他！我拍！啊！谁俩呢？哎，带飞！爱谁谁。